老师，我最近有点感冒咳嗽，您看有什么方法？来，我教你一招啊，把这个袖子捋上去，可以拍打或者推刮肺经，大拇指对应的这条经就是肺经，从大拇指桡侧的少商穴往上推，这条经依次通过少商、鱼际、列缺、孔最、池泽、天府等，这些穴位都是肺经的重点穴位。最近感冒的多，没事的时候我们就可以从大拇指外侧沿着肺经的循行路线往上刮，我们就地取材，拿着个笔就行，一直刮到肘部的池泽穴，以皮肤微微发红为度。平时也可以用手掌拍一拍肺经所循行的位置，每次轻拍1到3分钟就可以了。当外邪侵袭人体肺部时，导致肺的旋发速降功能失调，就会引发咳嗽。通过刮拭肺经，有助于调节肺的功能。